对，对面有温泉南，然后刚刚他们就是过这个马路，然后就冲进去。刚刚拿着雪板的学生就是从这边下车，然后走这个巷子。这个溪也很美哎。不行，这里不行。好，那看一下你的人还蛮多的。第一次在学堂门口做到这种电扶梯。好多选手，大家在整装准备出发。小木屋就是卖票的地方，小木屋旁边就是 rental。好可爱哦！买票了，买3日券。要先爬坡才能搭到缆车，不然就是直直的上去，踮脚就不会了。那走吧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下面看觉得缆车很慢，上来还好，只是它没有那个 safety bar。可能一人坐一台比较刚好。蛮多地方有小漏土，要小心。呼呼，走了。现在是10号选手，他是有按照号码的顺序的。出发！呼呼！哇！リード10番山下選手スタート。它有椅垫呢。对呀，这个比较新。是沙发。风景好好哦。之前说什么选手都在天狗山路？对啊，才没有嘞。骗人，选手都在这里。双板比较多，单板也有，没有那么多。很初学的人的绿线很少啊，路上的人，你看这个，这也是选手级的。对呀。好厉害哦！看到他们千万不要害怕，他们会闪你。对，他比你厉害很多，他的速度比你快很多。哇，漂亮！我们现在要从中间站下车，靠着右边。喜欢这里。
尤其今天天气好，大加分。风景好好。左边哦，下去了。这个红线很适合练习耶。对啊，这个坡度挺不错哦。右边的缆车。这样子的，对，只有中间的人可以 safety。就这样，我们就扶着它。这树有美耶。对啊。对啊，我没想到那一段很远呢。对啊。这山谷好漂亮哦。好漂亮哦，喜欢。三板人都在这里。对啊。这边比较宽。嗯。是雪场最高的地方。我们上到山顶了，这边的风景非常漂亮哦，可以看到山景还有海景，大大的海景。这边可以看得到，大概就是上半部的早里川。对，吹浪。这个路也很可爱啊。对啊。这里还有一区哎。好哎。好有趣哦。有点难度哦。对啊。好。你也可以横滑下去。对。我快要去树林了。这蓝线怎么那么难啊？好。哇，有没有很美？好漂亮哦，说不出话来了。而且都没有人，都没有人，超赞的，真的好美哦，大海好宽哦。来了。
这个我过去看一下好了。没有人滑，不像有路的样子。我们先下去好了。好。超厉害的。对啊。都没有戴安全帽，技术也不好，就这样冲了。可是他们。哦，这很帅哦。慢慢的。看你们500块吗？哦，你比想象中的贵耶。就是一般的咖喱面包。比较建议的吃饭时间可能是在11点40或50的时候。我们刚刚吃完大概12点半，那个餐厅就很多人，比较拥挤。是这个吗？看得到的。是这个吗？对，从这个下。有这么陡？有。哦。哇，完全不用刹车，也不用转弯呢。对。这天气好的时候真的很漂亮，真的很漂亮。要到这个很宽大的坡，还蛮困难的哎。哦，这里很漂亮。这样就回来了哎。这个工作人员很尽责，他都用他的双手站在你要去的路上，告诉你现在不可以走。左转下来第2个路口的左转，这条红线比较宽，它没有很简单哦，它有一点崎崎跳跳的地方，还带有一点挑战，所以它不会无聊。那我们继续往前。OK， 这里就是压过的。哦，好。OK， 好。这超美的。对啊，这好美哦。慢慢的哦。好。我觉得都看到那个很深的馒头啊，然后我就干扰，对我就会不想要在那边转，怕掉到那个沟里。对，那个馒头沟很没有公德心，很烦，很烦，很坏。对啊，真的。
耶！你完成了。我觉得镜头也许看不太出来，但是在现场它就是有一条深深的沟，哦，很像一条河啊。好啊，那我们要再做一趟。要去滑那简单的。好厉害哦！哇，这个好钢铁的训练啊！对啊，好硬哦。而且今天雪这么硬，很难，真的很难啊。没有拖鞋啊，就是单脚滑。要冲哦，不然前面就要走路了。OK。难得的雪板架。对啊，雪板架。这个雪场到目前只有看到这一个雪板架。而且啊，雪板架上面只剩下4根固定杆啦，其他都不见了，一缺不补了。从贝子要搭到缆车要走上坡，啊，如果是搭这个魔毯的话，就可以省走一段。少走一段。下履带要小心一点脚步哦。保持高度。好硬啊！这几天都没有下雪，所以就然后中间有点凹凸，不是很好滑。对，难怪都没有人在滑，所以那个视觉是有一点陡的，没有很舒服的感觉，就硬硬的。所以去一次就可以了吗？去一次就可以了。耶，我们滑完了招里川温泉。来之前以为这个雪场小小的，但是实际来之后，其实它算是一个中型的雪场。我们早上从大概10点开始逛，现在大概快要3点了。中间我们只有短短的休息半个小时吃午饭，其他时间都在滑雪，都在雪道上。我们也只逛了完整的一次这个雪道而已，所以它可以玩一整天，觉得还不错。它的初级雪道不太多，都集中在base，那人又很多。比较建议是中级以上，就是红线跟黑线都颇有难度，并且它也不是呆板的雪道，都有一些没有办法预期的坡度或者是这个雪道减缩，所以这边还蛮适合练功的。建议大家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可以来这个雪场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